雷光闪过之处，便会投下影。我即是影，以无想为道期肃清一切前进的阻碍。然而，每前进一步，必会失去些什么，甚至最终，连他也失去了。那些事迹，至今仍在每一棵雷鹰树的荫蔽下传颂。可那些失去留给这个国家的烙印，也依旧在灼痛。去追寻便好，哪怕是须臾的光亮。我们至少拥有此刻。他曾经这样说过，可我却目睹了全力奔跑的国度在天理面前失去一切。或许唯有将时间定格，雷光才不会消弭。此刻是易碎的虚妄，唯有永恒才最接近天理。如今我不再是影，此身即最为殊胜尊贵之身，应是天下之大权。此身应许沉冥一梦，即是千世万代不变不移的永恒。